Hello，啊，蛮晚了，今天终于把第2首歌给录制完了。贵司走了，陈勇今天没来，但是感谢主，我们还是把这个舞蹈给完成。今天这首歌叫做主题叫什么？好，美好的伊甸园。我们今天刚刚吃完晚餐之后，听了这首诗歌，虽然这个节奏是这个曲是由美心来制作唱完，然后对他来讲是稍微有点困难，所以我就想说好，我就来编吧，我就全部编完，就让他放松一下，就不会那么紧张。那在想这个过程中，想到创世纪嘛，神的伊甸园，然后有善恶果子，有多么美好的这个花园。但是因为蛇嘛说你可以吃这个果子，但是真的吃了你就眼睛就明亮了，就什么都看见。但虽然是有这样的过程，但是我觉得在这里面的过程当中，我觉得看到美好，因为神的伊甸园是多么美好，多么美丽，因为有恩典有丰富，所以在预备这个创作的时候，没有想太多。就想要把它想到这是一个美好的花园里面，然后让我们怎么去走进去，在这个伊甸园回想，试着想，也许有一天我们真的到会看得到，也说不定 I don't know， 神会带领。那因为里面有幸福美满快乐，对，都在里面，对，我相信就是也许现在累了，但是还是把它完成很不容易，对。好，美心说好了。好，我觉得这个今天真的走到最后，只剩我们2个了，就好像回到一开始就只有我们2个在跳舞的那个时光，对吧？然后这是第5首，应该是第5首，对。然后是从当时的短袖，然后很单薄的衣服，一直跳到冬天，对，稍微有一点感触，也感谢竟然还有这么个时间，对，真的。对，然后因为这首歌只剩我们2个了嘛，然后2个人跳，我们就采取了一个那种像镜面对照的这种感觉，就我们的动作就是反过来的，就像是那个对着，对，现在感觉算是比较有新意，有新意，呀，所以接下来就是如何把这个动作完成，边完成，然后神你怎么带领，所以就想伊甸园就是一个园子，就是包起来这个园子里面，然后环境多美，环境的美，bling bling的花草嘛，花草，如花般绽放，就是花瓣，对不对？然后树木就是一个树根，对，树根，然后呢，分别善恶嘛，就是看看这个善恶的果子，然后果子。因为善恶，所以把这个果子给抓下来是捏碎的，因为不好的果子不要，所以我们就说，我们不可就放在嘴巴，不可吃，对。接下来伊甸园真快活，一样就包围这个伊甸园，快乐，然后飞鸟走兽飞鸟，所以我们以鸟多嘛，对，我们就以这个飞鸟的动作来取代，取名呢就是一个一个点，任意行，因为很多行在这对，画一个圈，恩典一样，我们就领受咯，恩典丰富，对，在东方，因为上北下南左西右东，对，左西右东，北西南东，所以东在这边，所以东边一样有个伊甸，修理看守，其实在其中就是敲敲打打，然后敲到中间来，然后呢，美好的伊甸园，我们就是窝心了，美好的伊甸园，对，然后幸福美满呢，就是闪亮亮咯，幸福美满，快乐多。所以这一首舞蹈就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诠释，并且
完成了，感谢主。虽然前奏有点实在太丰富，我们也 NG 了很多次，也希望说一击到底，但是还是有点小小的小错误，但交给神哦，神都带领我们是美好的动作，一切荣耀归主。好，阿门，阿门，结束了。谢谢主。